农委会预告原住民族采取传统领域土地森林产物管理规则草案，针对族人在传统领域采集森林产物必须事前申请，族人认为相当不合理。乌来部落会议主席张德胜表示，大部分原住民都非常奉公守法，在部落传统领域采集森林产物又不是盗伐，为何要有不合理的限制？我到里面我要去摘植物去弄动物，我为什么要跟你申请？你现在不是在剥夺我们的权利，在又是在限制我们吗？这本来就是我们的。我今天采取野菜或野果，我还是可以申请吗？那你不是莫名其妙吗？这个东西山岭是我们的，更何况现在马上这个传统领域要规划出来了，那再接着土海法要去通过了，我们原住民也会很遵守这个法律。今天话说回来，我去拿东西不对吗？我今天不是去盗伐。对此，林务局也认同这项做法不切实际，但碍于森林法规定必须透过申请、许可、查验三个繁琐步骤，族人才有可能合法采集森林产物。林务局表示，目前原则上是规定一年申请一遍。像野菜啦，或者是一些果实类的话，其实很难去预先申请的，也不切实际啦。可是我们碍于我们这个森林法的一个规定里面，就是国有林的林产物是必须要先事先的申请，然后要经过管理机关的一个许可，另外还要经过我们的查验。我们就是把这些副产物的采取哈，法令的规定就变成把它大幅的减低了哈。我们现在副产物的申请哈，大概是原则上是一年申请一遍。2004年政府颁布森林法，但原住民族采取传统领域土地森林产物管理规则草案，历经十多年才终于出炉。农委会提出草案是否符合原住民族社会期待，族人持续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